这个就是电水壶的内部结构，坏了可以像我这样修。电水壶按下去不通电，只需要把底座这个竖点往上抬高一下就可以了。电水壶水煮开之后不跳闸，只需要把这里加热，然后螺丝刀放进来，用手压住几十秒就可以了。电水壶按下开关就跳起来，只需要把这个金属片往外削一下就可以了。电水壶不加热，只需要把这个温控器筛出来，把这两个竖点打磨干净就可以了。